大家好，本期视频修这个核桃的尖儿啊，看一下这个核桃尖儿它摔了，我先用保健针，做一下这个纹路和修形。那么开始用保健针做的目的就是说，让它有这个立体感和这个纹路的质感。那么有的好朋友说了，那你既然需要这个纹路感和质感，你为什么还要用球针去做呢？那么用保健针当然是为了要它，就是说之前我说那个感觉。那么用球针就是要给它导圆，让它更圆润一点。其实这东西吧，既矛盾也不矛盾，需要这个立体感和质感，也需要它圆润的感觉。先用保健针修，再用球针，然后把保健针过于有棱角的地方给它倒角一下，让它这个纹路修完了，看起来比较接近自然吧。这虽然说我经常在修核的时候说做不到天鹰凤啊，做不到和原来一模一样，但是我们让它看起来接近自然一点啊，还能继续玩下去，不伤害其骨质，不影响后期盘纹变色，对吧？球针弄完之后，用这个 OPI 给它打一打，刀痕处理处理啊，干净干净。用这个粗面先给它抛一抛，然后再用这个白色那个细面再给它抛一抛。都弄好了之后，上一下这个注重刷，清理一下灰，然后再加一下这个光泽度吧，因为转速比较高嘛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就是修完的效果，你们感觉怎么样？如果感觉本视频还可以，就请给我留个关注吧。我是韩凡，谢谢。